上面有一只猫，我靠，这只猫一看着我就蹭蹭往上撩啊！你看这是一个坡，我追它追不上，它跑到半山腰这停那儿了。我现在过去非常麻烦，它一过去赶紧跑。我拿个石头子吓唬它一下，这不太地道是吧？但是我也要这么做。走了，这猫跑多快，猫蹭蹭撩。我这么做是不是不太好啊？欺负一只猫，也没欺负它，其实跟它闹着玩。你看，我从那边绕又给绕很远，还是走这坡吧。这坡好长。Fighting, go go, 加油！